你在那里干嘛？在这里挖个洞啊，咱们埋一根这个杉木在这里，那个网线接一下，接到叔叔那个房子里面去。哦。要不然这里没有那个支撑点。你们要不要网线呀？还要楼楼挖地？哎，老公来，我们来，怎么能让你来挖呢？没事没事，辛苦辛苦老哥了，不辛苦不辛苦。去找一根树来，找一根那个稍微大点的杉木。杉木。啊，蹲蹲蹲。还是竹子。做什么用的？杉木吧，杉木这个。是搞杉木高一点点。哎，我好像这后面有一根，那个能不能拿下来？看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就封这个后面这里。搞个三，那个很长。那有，我知道了。那就把它切了。看这个洞已经挖了好深了，是吧？这个洞，哎呀，挖呀挖呀挖，小小的田地挖小小的洞，小小的洞种小小的花，哎，开始盖小小的，不容易。你看这根可以吗？这么挖嘞？下面挖的轻一点，看可以。OK， 就这样。好的。把下面的一点皮，现在的皮上面弄弄在这里，要不然这就被坏掉了。好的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你两下就砍到了，三两下就砍到了，不好。干活是认真的，事情是一定要做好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好了，你要不就死了。很高的，先钉个钉子啊！哦，先要钉个钉子，拿钉子来吧。上面的先钉个啊，先钉个钉子，挂一下在上面就 OK。这个立一下就好给好了。先给它摆。哦，你给。钉子，钉子。小心，小心树上卡。小心点哈。注意安全。这个网线牵好了之后，他们在这里住着就舒服点。你放心，小心哈，安全一点。安全。拉到里面去，拉到里面那个大厅里，客厅里面去，里面，对，拉到最，那个有桌子还是有什么放的地方，看多长，有桌子。可以啊。看，前面那里。给它定到哪？我们村方上的。这就可以，基本上在那里弄那个秧田都弄在那里面，一家一点一家一点，我爸爸也在那里。好了，你把这个线弄到上面来，弄到上面来去。现在就固定吗？对，可以固定。在这上面捞。就这样绑啊。就这样绑啊。来，叫他那边捞，那边捞。大哥，他那边捞吧。那边拉呀。那拉了，等一下这边够了，这边够了。够了，那之后叫他回够捞了。啊，这边已经够了。好了，再升起来。怎么这样子啊？那边拉直来，那边再拉直来，那边拉直来。哎，那边人呢？咱们就把这个数量再填进去就好了。要不要用石头来填呀？哪有石头？就捡一下。这么深应该不要石头，按道理是不要石头，这么深。挖这么多土哪去了？怪。弄到下面去了吧？用砖头，石头砖头不行，砖头不行。我要拿砖头来。
拿砖头。那里就有一个，看那头对呀。点点砖头来，压一下，压一下这个就合适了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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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能再那个了。待会儿再弄，再去找几个。再放过来。这都不会掉了。这个用一点石头压一下，它就紧了。这都被我敲成粉了。怎么样？好了，搞点土就。这个是小黑。太厉害了，没事。什么事？累死个人了。不可以弄啊！不可以，下去怎么弄？啊？把那个碎的搬走，搬走柜子上来。弄到这里能钉多少就钉多少，钉不掉这里钉不掉也没关系。我跟你讲，总共要整么就么整块崩下去，不要留一块的跟个大补丁一样的。哎，弄好了，我们还要给人弄空调耶。所以说要全部封闭啊，上面都没有烂。哎，没烂也封进去。这个衣柜，等一下会不会弄散架了？不会，是三个的。那你也只有一边一边弄好再抽。是啊，没错、啊。也可以，也可以。从这边弄吗、啊哎？弄好就拉，就倒过来，是不是？嗯，可以。反正我们要弄好了，不要漏电。谁住？谁住？现在没人，不是就是你住吗？兄弟一说他不是我住的，心都拔凉拔凉的。太自私了！哎呀，我们买了药水，使劲杀毒啊！这晚上他妈楼顶上也杀毒，这个蝙蝠估计昨天被我们熏走了，打了多少药水进去？是一整块，就长宽都是连体的。对。哥，以前录的那个短了一点是吧？全部化掉了哈。那就没有折边了。那现在要弄一下这个，不要折边，没有就算了，就这样。放下吧。那好多那个竹子是那个水，不是酒吧？留下来了。五九九。小心哈，两边都抓到哈，别打下来了。抓竹子我是专业的。你啥都专业，你无所不能。拍马屁专业，破你的专业，要教一下你廖拉拉。拉网线，拉到我下面那个小房子里面去。太搞笑，现在是。看，哇，小心点啊！不该走，哎呦！看看我们马、哎、小马一来这里、啊、就在这里干活，你看看，满头大汗，哎呀，都流下来了。为罗罗服务，我很开心。哇，荣幸至极。拉拉队的掌声响起来！现在手机就放在我身边，就看得到。有这回事漂亮吗？哇，这个比之前那个跳的好多了，好不好？你就走这条路线。啊，那有，你哥你怎么搞的？来一，多整几个哥，哎，那里。就是柔情似水，刚才是猛女一个。掌声响起来，六六六扣起来。
这只鸭子最回头来了，每次都要抓着它走。赶鸭子，饭也吃好了，他们还在吃。赶完鸭子，就今天的任务就完成了。家人们，拜拜喽！